农历12月8号是佛陀成道的纪念日，真侪寺庙道场拢会煮腊八粥来供信众来响应。佛光山南台北院对今年元旦以来，已经提供超过7万份的腊八粥。上午有着主持满洲法师甲着国际佛光会，共同分散500-600碗，予台南市政府甲着议会，有着市长黄伟哲甲着议会秘书长严升旗来代表接收。今天是佛陀成道日也就是俗称很多人都要吃腊八粥的日子那非常感谢我们佛光山南台别院诸位师父，尤其感谢满洲法师对于这个佛陀精神的提倡发扬。那特别今天煮了500碗腊八粥来提供给市府的同仁来共育佛恩。那这前后这几天来，已经总共准备了7万碗的腊八粥来给我们市民朋友们享用。那市民朋友们在吃这碗腊八粥的时候，心里面就会想着这个佛陀的慈悲。那佛陀的慈悲靠许多的我们很多的信众朋友，还有我们佛光山的师父一起来弘扬。那特别代表我们市府同仁，也要代表我们市民来感谢佛光山，谢谢佛光山的牺牲。这一碗腊八粥代表着是佛陀的慈悲跟智慧，我们也用这碗腊八粥呢，祝福我们市长以及所有我们的台南市民，大家都能够平安健康，欢喜融合，社会祥和，社会安定，台南平安。台湾平安，祝福大家。除了分享腊八粥，另外还有大师的春联，向前有路，光明在望。而市长黄伟哲嘛回赠台南市的农特产品，感谢佛光山长期以来对着台南市社会福利的重大贡献来致上谢意，并且伫市府的2楼广场分享腊八粥。随后一行人嘛转往台南市议会，由着知天法师来转送腊八粥。感恩议会对着市民的照顾，希望借由佛陀的慈悲甲关怀，让整个社会会用得更加祥和甲快乐。台南新闻联跟采访报道。